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丽说电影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感人的动画短片《熊的故事》。今天又是惶惶而终的一天，男主熊大熬了一晚上，就为了修理按照妻子和孩子的模样制作的机械玩偶。不知不觉，时间已经来到了清晨，阳光透过窗子洒了进来，这股温暖照亮到熊大的身上，是那样的难能可贵。之后，熊大打开尘封已久的房门。原本按照这个时间点来说，自己的孩子应该在床上睡着懒觉，可现实却是孩子和妻子在很久之前就下落不明了。墙壁上当天的自画像和全家福不仅让熊大悲从中来，熊大已经习惯了一个人的日子。目前来说，唯一能够陪伴自己给予精神安慰的就是这两个熊型玩偶了，就连吃饭的时候都把它们放在桌子上，好像它们从未离开过。每当早饭过后，熊大就会把玩偶装进一个工具箱，就踉踉跄跄地出门工作了。如今的熊大每天的工作就是推个小车，拉个小箱子，在街上晃着铃铛，吸引小孩子们前来观看自己制作的夕阳戏，而夕阳戏的内容则是自己那悲小一生的缩影。曾经熊大也拥有着幸福的一家三口，每天形影不离，很是让人羡慕。可好景不长，镇子上开了一家马戏团，残忍的人类让不同的动物们一个个抓去，为了一己私利，通过残忍的压迫把他们全部训练成能够学小丑耍杂技，以此表演给观众们看。其中被抓的就包括熊大自己。临走的时候，熊大站在牢房里望着逐渐远去的妻女，却什么也不能做。来到马戏团的日子简直生不如死，每天面对的就是轻则辱骂，重则打骂的暴行，唯一陪着自己的就是里面装着一家三口全家福照片的怀表，这是能让自己唯一在黑暗中度过的精神慰藉了。这天，熊大又被逼着耍起高空飞车的杂技，他再次看了一眼怀表，决定铤而走险，借助飞车的动力一下子飞出了马戏团的屋外。而后一路奋力逃跑，最终甩掉了后面紧追不舍的监管人员。从黑夜到白天，熊大从来没有停息，眼里只有家的方向。他迫不及待地想要赶回去那个温暖的家，可现实却给了他当头棒喝。家里空空如也，妻女早已不知去了哪里，留下的只有杂乱不堪的房子。可熊大并没有把最后的真相编进夕阳片里面，在夕阳片中，他给了自己一最好的结局，家人重聚，围抱在一团，厮守终生。也许只有用这种方式，他才能得到自己想要的结果。虽然失去了一切，但那份爱与执着仍旧残存在熊大的心中，从未有过退肥和放弃。无论美好存在于梦还是现实，爱都是永恒和伟大的。感谢观看本期视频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关注及订阅小丽说电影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